欢迎回来，来关心沙巴青年杨伟光寻求特赦的相关消息。杨伟光的家人昨天抵达吉隆坡之后，今天首次和外交部部长拿督斯里阿尼法会面，并且希望外交部能够通过外交途径营救杨伟光。不过阿尼法过后明确的表示，外交部已经做了一切的努力，虽然同情杨家的困境，但他强调我国必须尊重新加坡法律。杨伟光的母亲廖云娟和两名女儿杨玉英和杨伟凤今天首次和外交部部长拿督斯里阿尼法见面，他们希望外交部援助杨伟光的愿望最终落空，因为外交部部长阿尼法说他已经在过去的7月20号代表大马政府亲自将声援杨伟光的信件交给了新加坡外交部部长，并表明大马政府声援杨伟光的立场。不过对方后来回信表示，大马政府可以按照新加坡法律程序声援杨伟光。 As I said, we have done everything that is possible.And this is why I wrote the letter much earlier. 他说外交部已经尽了一切努力，今后也不会再发出争取新加坡总统特赦的信件。他也不愿意评论新加坡司法部部长未审先判的言论，以免遭人指责质疑新加坡的司法公正。No, you see, for the government, we do not want to question the legal process of any country. And this is why in the letter I said, in no way do we want to interfere your legal process.无论如何，公正党巴都区国会议员蔡天强还是希望首相纳吉能直接联系新加坡总统，继续协助杨伟光。NTV7 许国荣采访报道。